12片深水网菇，2艘大马力双拖铁壳船，1000多万的硬资产，今天全过户给你大哥。老二，这事儿是委屈你了，但家里现在确实难，你没意见吧？1000多万的硬资产都给了大哥，那我分什么？唉，你爷爷留下的那套老宅子，还有那艘漏水的旧木船，归你。这大头算是你大哥先借你的。爸，我打断一下，那套老宅，爷爷生前为了治病，在银行抵押贷了80万，对吧？所以您的意思是，1000多万能下海生金的硬资产全归大哥，80万随时会逾期的烂账归我。老二，你怎么能这么拿话扎你爸的心窝子？妈知道你从小懂事能吃苦，可家里现在真的是走到了悬崖边上啊！你大哥下个月就要跟城里海丰水产老板的千金订婚了，人家女方咬死了要200万现金做彩礼，咱家账户早就空了。这铁壳船和网箱要是再劈成2半，你大哥拿什么去豪门撑门面？他要是结不成这个婚，咱们林家可就真没指望了。老二，你就帮帮家里，这80万你脑子活慢慢打鱼总能还上的。是啊，老二，你妈说的对，大哥要是成了海丰水产的乘龙快婿，咱们全族都跟着沾光，手心手背都是肉，你爸妈也是没办法，你得顾全大局啊！放屁的大局！大嫂，你们这话怎么好意思张嘴的？老爷子刚走3天，你们嘴上说心疼老二，转头就让他净身出户去睡漏水的破船，还要凭空背上80万的烂账。老大拿1000万资产去当豪门女婿，老二就活该被你们往死里逼是吧？老三家的，你瞎咧咧什么？一家人的事儿哪有你说的那么难听？老二，哥没用，哥拖累你了，这事儿是哥对不住你，但你信哥一句，只要哥在海丰水产当上副总，以后公司的物流进货哥全交给你做，亲兄弟打断骨头连着筋，哥以后绝对拿命报答你。行，老宅和破木船我拿，80万的债我也背。这是我为这个家做的最后一件事。好兄弟，哥就知道你顾全大局。不过，亲兄弟明算账。家庭债务承担与资产分离公证协议，今天这字儿必须签死。从今往后，老宅和那艘破船产生的所有收益全归我个人所有。爸妈的法定赡养费，我按月打卡里1分不少。但以后临海是吃香喝浪还是讨饭街头，我绝不给他的豪门梦做兜底。老二，你这是干什么？一家人签什么协议？多生分啊！当着这么多亲戚的面传出去，多寒心啊！是啊，老二，哥都说了以后会提携你，你拿着破纸出来是不是防着哥呢？就那艘破木船，难不成哥还能惦记？既然看不上，那就签字。你们商量分家产的时候没把我当一家人，现在签了协议，反而清楚。胡闹！一家人非要搞得这么生分，这字儿我不签，显得我这个当爹的偏心眼似的。不签，妈，明天就是这80万抵押贷的最后握日期。如果今天这份债务切割协议不签，没人去银行续贷，明天这笔账就会全面逾期。一旦逾期，银行会立刻冻结整个林家名下的资产，包括你们刚准备过户给大哥的铁壳船和网箱。到时候，咱们全家都是失信被执行人。大哥，你猜猜，海丰水产那位精明良干的准岳父，要是明天一查，发现他未来的乘龙快婿是个随时被法院查封资产的老赖，你猜他会不会把女儿嫁给一个负债累累的穷光蛋？爸，快签，千万不能让海丰那边查出这笔烂账，万一影响了我的背景调查，这婚就彻底黄了。还是老二通透，白纸黑字写清楚，省得以后有些人发达了不认账，惹了祸又来找老二擦屁吧。从现在起，我过我的日子，你们走你们的路，以后各自安好，互不打扰。距离明天早上9点银行来贴封牌，只剩下不到12个小时。没有首期还款的现金，我明天连人带船都得睡大街。老二，你是不是疯了？
早9点，法院和银行的人就要来收房子，你不赶紧跑路，还有心思在这儿抠底灰？刚出锅的带鱼卷饼，我拿荤油多煎了2遍，趁热吃。你爸妈也是真狠得下心，你知不知道？你在这儿淋雨抠船，你大哥正拉着你爸妈在镇上最大的海鲜酒楼陪着海丰水产的老板吃饭呢。为了敲定下个月的订婚宴，他们上赶着去讨好人家，他们开着好酒，却把你当一块破麻布一样甩了。挺好，好个屁！这是你3婶攒的6000块私房钱，你听婶子的，这破房子不要了，你拿这钱今晚就坐长途车去南方，随便进个厂躲几年。这80万的烂账，你不能拿命填啊！老二，三婶儿，钱您拿回去。今晚这顿饭的恩情，我记在心里。但这钱要是让我爸妈知道，他们明天就能去你家把房顶掀了。可是明早银行，明早9点，您来老宅门口看戏。属于我的东西，天王老子也收不走。信我，赶紧回吧。你回去吧。声音不对，不是实木的闷响，而是空箱的回音。果然，在厚重的防水海草胶下面，有一道极其隐蔽的缝隙。这是爷爷的字迹。老二，你是林家最踏实、最敬畏大海的孩子。大海不会亏待老实人。爷爷在海上漂了一辈子，林海那点自私和父母的偏心，他怎么可能看不透？他早就知道自己一旦咽气，林海绝对会霸占那1000万的铁壳船和网箱，所以他故意留下了这艘看似漏水、毫无价值的破木船，把真正的财富密码藏在了这艘只有我才愿意下苦功清理的龙骨里。林海以为自己抢走了1000多万，殊不知在这张图面前，他那点资产连个屁都算不上。鬼门礁，暗礁密布，林海那2艘大铁壳船赶去就是送死，但这对我这艘吃水极浅的老木船来说，却是天然的金库。市面上早就绝迹的野生大黄鱼全藏在这儿。距离还款期限还有10个小时，明天一早，我要让那对偏心的父母和做着豪门梦的大哥看看，什么叫真正的绝地翻盘。这片海域磁场极其怪异，换作大哥林海那2艘装满电子声呐和现代化雷达的重型铁壳船，一旦开进来，这会儿早就变成了瞎子。但我不需要雷达，前面就是鬼门礁了。这鬼地方大吨位的铁壳船碰上就得开膛破肚，但我这艘老木船轻盈的就像一片树叶，这就是我的底气。左满舵！就是这儿了，黄金坐标。除了那个藏着海图的龙骨暗格，爷爷还在这艘船的活水处底下留了后手。林海，你们成天迷信底拖网，却不知道深海野生鱼警惕性极高，金属反光一下就能把它们吓跑。今天哥们儿就让你看看什么叫老祖宗的降维打击。分针每走一格，距离明早9点银行查封老子的死线就近了一刻。时间到，起龙！有货，而且是惊天的大货。野生大黄鱼，第一笼爆满！
这玩意儿在城里的高端酒楼是按2算钱的顶级真荤，纯野生的极品大黄鱼，根本就是有价无市的活黄金。粗略估算，起码有1000多斤。催债的信贷员，加上打着伞来看戏的好家人，等得挺急呀。他们竟然早早地等在了那里，距离9点的最后期限还有1个半小时。那一抹急不可耐等着看我被扫地出门的冷笑，真是清晰得很。鬼门礁刚出水，1000斤纯野生极品大黄鱼，价高者得。好戏该开场了。林先生，最后通牒的时间到了，如果您今天拿不出首期15万的还款，按规定，这套抵押房产我们将立刻贴封条查封。造孽呀，老二，妈早就跟你说过，这80万的债你一个人扛不住，你非要逞强。现在好了，连个住的地方都没了。儿啊，你就服个软吧，房子马上就没了，你以后可怎么活呀？老二，你看你把自己折腾成什么样？出了一晚上的海，就拉回来这么个破水箱，连油钱都没挣回来吧？行了，别硬撑了。你大哥我下个月就要正式和海丰水产的千金订婚了，你去求求海丰的人事部提我的名字，我给你安排个冷库卸货的保安干干，1个月也能拿个3000块，包吃包住，总比你流落街头强吧？是啊，老二，快谢谢你大哥，打断骨头连着筋，最后还不是得靠你大哥这棵大树。保安，留着你自己干吧。你是林笑？我是。极品，纯野生，而且是在深水暗区长大的，肌肉极其紧实。林笑，听说你船上还有一满仓，起码上千斤，1200斤左右，全在这个规格，活蹦乱跳。这批货我全要了。市面上这种规格的野生大黄鱼已经绝迹了，我按顶级统货价给你30万，现在立刻转账，鱼我马上叫冷链车来拉走。30万？出海一趟1晚上，在破木船上捞了30万？苏总您好，久仰大名，我是林海，我是城里海丰水产老板的准女婿，我未婚妻是海丰的千金。这批鱼既然是我弟弟打上来的，不如交给我来处理。我们海丰水产渠道广，以后咱们2家可以深度合作。海丰水产就是那个靠催肥速成搞工业化养殖，专做低端饲料鱼的海丰。这种低端货色的准女婿也配跟我谈合作？你滚开，别挡着我收货。哎呦，我的亲儿子啊！妈就知道你是个有大本事的。老二，你听妈说，这钱你千万别给银行。既然你一晚上就能赚30万，银行那10几万，你大不了明晚再辛苦一趟去海里捞。但这30万现金，你得先拿出来给你大哥凑彩礼应急啊！等他结了婚，还能捆待你吗？对，老二，你有这找鱼的本事，80万的债算个屁！这30万先拿给你大哥救场，大局为重。拿去救场。妈，协议是你们昨天亲手签的，上面写的清清楚楚，老宅和船的收益归我，债务也归我。我一晚上在鬼门礁拼了命才赚来这30万，先还了银行的债，我才能活下去。你再去捞一次不就行了？你有这找鱼的本事，赚钱多容易啊！大哥，我能活着回来，
已经是运气。你舍不得你的铁壳船去冒险，凭什么觉得我的命就不值钱？你们要是想拿这30万去凑彩礼，可以，协议现在作废，这30万归你们，那80万马上要逾期的烂债你们背，那2艘1000多万的铁壳船和所有网箱过户给我，愿意吗？那200万彩礼还没着落，要是再把80万的烂账背回自己身上，一旦被准岳父查出来，海丰水产的联姻当场就得吹。不了，协议签了就是签了。首期结清了，剩下的我留着做运转资金。这房子你封不了了。没问题，林先生，我马上回行里给您走销账程序。苏总，去码头吧，好货还在船上等着你。走。老二啊，叔对不住你，今天这冰我不能卖给你。赵叔，是嫌我给的价低，我按双倍给你结。真不是钱的事儿。半小时前，你大哥带着海丰水产的人亲自过来放了话，说全镇谁要是敢卖给你哪怕1块冰1根鱼线，以后海丰水产就彻底断了谁的销路。你爸你妈也在旁边说，他们说这是为了逼你低头，不让你再去海上拼命。海鲜出水即死，没有碎冰保鲜网具替换，捞上来只会变成发臭的烂肉。临海这招釜底抽薪用的确实够绝。老二，你这孩子怎么就这么倔呀？你大哥断了你的冰，那都是为了你好啊！你真以为海上那30万是那么好赚的？那是拿命在搏呀！老二，你妈说的对，你大哥现在背后靠着海丰水产，那是咱们惹得起的吗？你别跟他斗气了，听爸的话，把你手里剩下的那15万拿出来，咱们全家凑一凑，给你大哥和的老板买点厚礼，赔个不是。一家人哪有隔夜仇？多感人的父母心肠。可背后的逻辑是不容分说的，要敲碎我的脊梁，逼我把刚赚来的救命钱双手奉上，去给大儿子铺路。老二，哥这么做是想让你早点认清现实。你就算运气好，碰上一窝野生鱼，没有资本和渠道的支持，你连1块冰都买不到。这就是社会的残酷。只要你服个软，把那片出野生鱼的海域位置告诉哥，剩下的15万拿给哥去运作打点。哥保证，以后你在海丰水产绝对有一席之地。这不比你一个人开着破木船去送死强？大哥，你是不是觉得靠这个卖饲料鱼的准岳父，你就能在这片海上一手遮天了？老二，你怎么跟你大哥说话呢？你大哥是在教你做人的道理。行，那我今天也教教你们什么叫真正的实力。苏总，鱼入库了吗？刚入库，状态极好。这批野生货绝对能让玉海阁的招牌再上一个台阶。你什么时候能供下一批货？出不了海了。海丰水产的准女婿在镇上发了话，切断了我所有的冰块和网具供应。我这艘木船现在连根尼龙绳都买不到。我爸妈也劝我向资本低头呢。海丰水产那个靠打价格战卖劣质鱼发家的暴夫户，至于后勤我来包圆。你现在在老宅，给我半天时间。老二，你别被人骗了，这镇上除了海丰，谁还能调得动那么多物资？老二，临海执意要走的路，注定通向深渊。他选择了贪婪，便要承担贪婪的代价，而我的路在前方。林先生，苏总派我们来送物资。苏总确实懂行，这些特种制冷干冰和深海保鲜剂，光这出场费就能砸晕临海。进口哑光网线，造价顶得上普通渔网几10倍。设备加资金全包圆，临海这回是真踢到铁板了。我的天，这得砸多少钱进去啊？这玉海阁的女老板是不是疯了？在一个开破木船的小子身上下这种血本？人家老二是真有本事，这设备海丰水产都拿不出来吧？孩子，这怎么可能啊？你岳父的封杀令怎么不管用了呀？
林海反而更抓狂了。在他的逻辑里，一个精明的顶级女总裁绝不可能做亏本买卖。苏晴敢砸这种血本保我，只会让他坚信我手里捏着一座价值连城的海洋金山。林笑，定海龙的配重都做好了吗？大黄鱼的品质极高，但如果要在下个月的高端品鉴会上彻底压住其他酒楼的招牌，我还差一道顶级的压轴硬菜。苏总，这片海域里确实有极品。距离这几十海里外有个叫黑龙潭的地方，那里的水温环境极其特殊，藏着个头5斤往上的野生锦绣龙虾群，那东西绝对够分量。好，设备和资金我全力支持。什么时候能出海？去不了。昨天刚下的红头文件，黑龙图海域因为发现了大面积的稀有活体珊瑚礁，已经被国家正式划定为最高级别的珍稀珊瑚礁生态红线保护区。那里现在严禁一切商业捕捞作业，只要下网，就是破坏环境的刑事犯罪。咱们做生意必须守法，绝不能越界去赚断头钱。压轴的硬菜，我换个合法海域再帮您找。还是你清醒，生态红线确实碰不得。这钱咱们不赚，玉海阁的招牌干干净净，绝不沾违法的腥。嘘。你在干什么？黑龙潭极品锦绣龙虾群，我就知道你这几天躲在屋里就是在看这个，怪不得苏总敢给你砸那么多设备，原来你手里攥着老爷子留下的海图。把图放下，滚出去！放下？凭什么放下？老二，你他妈藏得够深啊！拿着林家的传家宝去给自己换荣华富贵。这图是爷爷留下的，上面标注的金山，凭什么你一个人独吞？吵什么？大老远就听见你们兄弟俩在屋里嚷嚷。老二，你这是干什么？怎么又要跟你大哥动手？妈，您问问您的好儿子，偷偷溜进我的房间偷我的东西，算什么？什么叫偷？爸妈，你们看这是什么？老二就是靠着这个一晚上捞了30万，他现在又找到了一窝顶级龙虾，竟然想背着咱们独吞。老二，这就是你的不对了。这么重要的东西，你怎么能一个人藏着掖着？你大哥马上就要订婚了，正是急需用钱，需要向海丰水产证明实力的时候，你把这图交给你大哥，这才是把好钢用在刀刃上。爸，隔离协议签得清清楚楚，这老宅里的东西都是我的个人财产。林先生，偷窃他人的商业机密，我是可以立刻报警的。报啊！你报警啊！苏总，你真以为自己在这片海域能一手遮天？你们刚才在院子里的对话，我全听见了。老二，你跟这个女人合伙演戏吓唬谁呢？还什么生态红线刑事犯罪？你不就是想编个瞎话把我吓退，然后你们俩好去偷偷把这批龙虾捞上来分钱吗？我看着已经被贪婪彻底蒙蔽了双眼的林海，给出了我最后一次警告。林海，图你可以抢走，但我明明白白的告诉你，黑龙塘那个坐标你绝对不能去，那里的确有锦绣龙虾，但也确实是国家刚划定的珍稀珊瑚礁生态红线保护区。你那2艘大马力铁壳船吃水太深，进去绝对会触礁，而且如果你敢在那里下网，那就是严重的破坏环境罪，这已经不是违规罚款的事儿了，是要坐牢的。把图放下，别去送死。林笑说的是事实，红头文件昨天刚下发，任何人触碰这条红线，都将面临法律的严惩。坐牢红线，老二，你还真是煞费苦心啊！我告诉你们，在这片海域，我准岳父苏海峰就是规矩。只要我把这批顶级龙虾捞上给他做寿礼，我在海丰的地位就彻底稳了。到时候就算真有什么红线，我岳父花点钱，谁敢查我？孩子，爸，你别听他们放屁，老二就是嫉妒我要发大财了。老二，你就乖乖在家里看着吧。老子的1000多马力双拖船，就算是海底有座山，今晚我也要给他铲平了。老二，你少在这危言耸听，咒你大哥！孩子，快走，
妈给你做夜宵，吃饱了才有力气出海赚大钱。你警告过他了，但他这种狂妄无知的态度会把天捅破的。好言难劝该死的鬼！我不仅告诉了他触礁的风险，还把最致命的法律底线清清楚楚地拍在了他脸上，但他还是选择踩死油门。今晚的黑龙图，注定会成为埋葬他所有豪门美梦的终极坟场。凭借脑子里完整的生态水文图，我能在这种复杂的暗礁区来去自如。频道调的正是大哥临海船队的内部通信频段。都给我打起精神来！雷达开到最大，声呐全开，马上就要进入黑龙潭海域了，坐标就在正前方。只要到了地方，立刻给我下网。谁要是今晚捞的最多，回港后我个人掏腰包，每人发1万块钱奖金。林老板大气，跟着林总干就是痛快。大哥，你真的以为大马力就能征服这片海吗？3点15分，黑龙潭正式退潮，水面下的活体珊瑚礁要露出来了。临海，你那2艘瞎了眼的铁壳船，准备好开膛破肚了吗？林总，不对劲儿，这里的测审仪数据在疯狂跳动。水深刚刚还有20米，现在只有15米，不，10米了。这片海域底下有东西在快速隆起。慌什么？那是洋流干扰，别听我那个废物弟弟在院子里编的瞎话。海丰水产的专家早就查过了，这片海域底下全是软泥沙，给我全速推进，坐标就在前面2海里，顶级锦绣龙虾就在那儿。可是林总，声呐显示底部的回波极其坚硬，绝对不是泥沙。再往前开，吃水线就危险了，咱们得赶紧掉头。放屁！老子脸也出来，要是空着手回去，我明天拿什么去给我岳父贺寿？拿什么去赌那200万的彩礼？我出了钱，你就得听我的，给我冲！马上就到了。林总，触礁了，我们搁浅了。潮水推得太快，船底卡在了一大片礁石上，右舷倾斜15度，底舱开始渗水了，必须立刻呼叫海事救援，否则潮水推到底，船底体因为失去浮力直接断裂的，不能叫救援，绝对不能叫。如果叫了救援，他不仅要承担天价的打捞费，更致命的是，全镇人，包括海丰水产的准岳父都会知道，他擅闯禁区的事彻底败露了，他的豪门梦全都会在这个夜晚粉碎的连渣都不剩。林总，船都要沉了，命要紧啊！老子不甘心，老子绝不能就这么回去。龙虾就在我们船底下，既然搁浅了走不动，那就用绞车给我把后甲板那2张重型底拖网全抛下去。林总，你疯了吗？这里底下全是硬胶，很可能就是你弟弟说的那片保护区，下重型底拖网，这可是要坐牢的环保重罪啊！去他妈的环保重罪，出了事老子担着。我岳父是海丰水产的董事长，在这片地界没有他平不了的事儿，给我抛网！不行，真的不能再拉了，再拉下去整片珊瑚礁都毁了。我已经把所有风险都告诉了他，是他自己选择了这条绝路。这就是涉案重创，采用执法破晓的计划执法对片在即的中公司完工。呼叫渔政海警联合指挥中心，这里是守法公民林校，实名举报，坐标黑龙潭海域，现有2艘大马力双拖铁壳船正在非法作业。该船只无视国家刚刚划定的珍稀珊瑚礁生态红线保护区禁令，正强行使用明令禁止的重型底拖网进行暴力捕捞，对贵珊瑚礁造成正在发生的毁灭性破坏，并且该船只已严重搁浅，存在重大的人员安全隐患，请执法部门立刻出警。
前面搁浅的船只听着，立刻关闭引擎，停止所有绞横作业，所有人到甲板集合，接受检查。先救人，把没穿救生衣的全部拉到安全一侧，控制住右舷的配重。控制雷达数据，锁定航机仪，把后甲板的液压噪声给我强行断电。误会，各位领导，这绝对是个误会，我们就是晚上迷了路，不小心碰上暗礁了，麻烦各位领导通融一下，帮我们叫个拖船。通融？迷路能迷到珍稀珊瑚礁生态红线保护区的正中心，迷路了还需要放下重型底拖网进行非法刮底作业。你知不知道你底下搅的是什么？那是国家极其珍贵的活挺珊瑚礁，你这一网下去，几百年的生态全让你毁了。领导您先别生气，规矩我懂，我认罚，多少钱我都交。实不相瞒，我准岳父是城里海丰水产的董事长，咱们在这片地界上都是低头不见抬头见的，您给我准岳父一个面子，今天这事儿咱们……闭上你的嘴！今天就是天王老子来了，你触犯了环保刑法，也得给我进去蹲着。把你的歪心思收起来，别在这玷污这身制服。带走！不能抓我，我下个月就要订婚了，我不能坐牢，求求你们放了我吧！我不知道这里是保护区啊，我撤网，我立刻撤网。现在撤网，晚了，人赃并获，带走。这场建立在极度贪婪之上的狂欢，被秉公执法的雷霆手段彻底粉碎。大哥，越界是要付出代价的。我知道，当这个极其炸裂的消息传回岸上时，林家那虚伪的温情将会迎来最冷酷的清算。涉嫌严重破坏珍稀珊瑚礁生态保护区，非法使用违禁网具刮底作业，这已经不是普通违规，而是性质极其恶劣的刑事案件。渔政连夜通报，韩海那2艘价值千万的铁壳船被当场扣押，等待他的不仅是漫长的刑期，还有用于修复海洋生态的天价罚款。苏董，亲家，您可算来了，孩子是被冤枉的呀，他都是为了给您准备寿礼才去犯险的。您在市里人脉广，求求您花了点钱把孩子捞出来吧。滚开！谁是你亲家？你们林家是不是脑子进水了？敢去生态红线区下重型底拖网？你想死别拉着我海丰渔产垫背！我今天来就是通知你们一声，这门婚事彻底作废。我女儿不可能嫁给一个背着破坏环境案底的犯罪分子。从今天起，你们林家要是敢在外面打着我海丰水产的旗号招摇撞骗，我让你们全家在镇上连饭都吃不上。我们走。这就是把底牌全压在豪门身上的下场。天杀的呀！我不活了！无情切割，不仅扒光了皮，还成了全镇最大的笑柄。本次进行临海名下船舶、网箱等资产强制法卖。500万，第一次。800万。850万，1000万。这些原本被父母分给林海的硬资产，转了一大圈，最终在法理上清清楚楚地写上了我林笑的名字。林笑，妈知道以前是我们对不起你，
是我们偏心，是我们糊涂。但孩子他毕竟是你亲大哥啊！你现在有本事了，能不能救救他？你拿着船去抵押，能把你哥救出来，花多少钱都行。妈可就指望你了。老二，爸知道以前对你不好，但林家就这2个儿子，他要是坐了牢，这辈子就毁了。打断骨头连着筋，你不能见死不救啊！看着这2个曾经养育过我的老人，我终究做不到无动于衷。爸妈，有些底线真的不能碰。第一，大哥犯的是破坏生态环境的刑事罪，不是普通的民事纠纷。法律面前人人平等，谁也不能例外。花钱捞人本身就是违法的，我要是这么做了，不仅救不了他，连我自己也得进去。我不能拿整个公司跟着我去赌。第二，这份协议是你们当初亲手签的字，按的手印。这些船和网仓是我和苏总一起合法竞拍来的，每一分钱都是我们靠合法经营赚来的。大哥为了他自己的豪门梦，明知是禁区还要硬闯，他犯下的错必须自己承担后果。老二，你就真的这么狠心吗？我不是狠心，我只是不能再被无底线的索取了。这些年，你们为了大哥掏空了家里所有的积蓄，最后还有80万债推给我。我在鬼门礁拼了1晚上才活下来，差点喂了鱼。那时候你们在哪里？你们在陪着大哥吃海香大餐，等着看我被银行扫地出门。这卡里有5万块钱，你们先拿着用。以后每个月的3000块赡养费，我会按时打到你们的卡上。你们的医药费、生活费，我都会负责到底，保证你们晚年衣食无忧。这是我作为儿子必须尽的义务。但是大哥的事儿，我真的帮不了。我会给他请最好的辩护律师，帮他争取从轻处罚。但除此之外，我不会再插手任何事。如果偏心和算计没有底线，那这扇车窗就是我划下的最后红线。成年人总该为自己的选择买单。处理得很有分寸，不卑不亢。那些旧账已经彻底翻篇了，接下来我要依托我爷爷留下的海图，打造一个全国顶尖的智能化纯天然海洋布场。2年前，为了区80万的烂账，我被扫地出门。而现在，我用敬畏自然的方式，将那片海域变成了一座取之不尽的蓝色金矿。林董，又在看老爷子的功勋船了。没有这艘漏水船，就没有咱们今天这个盘子。财报出来了。出来了。依托老爷子那份海图的水文数据，咱们砸下重金在深水区建立的智能化纯天然海洋牧场，第一批生态养殖的极品海货已经全面上市，不仅彻底垄断了高端餐饮市场，连海外的顶级渠道都被咱们打通了。集团现在的估值已经正式突破100亿大关。三婶那边怎么样？三婶现在可是咱们集团海洋生态保护部的总监，干得比谁都起劲。你无偿把前海区域的科学养殖技术交给底层村民，三婶带头牵线，现在全镇的渔民都跟着咱们搞生态网箱。今年年底，镇上的渔民家家户户都能盖起2层小洋楼。临海在里面改造的怎么样了？还能怎么样？好好改造呗。因为破坏珍稀珊瑚礁，情节极其恶劣，判了7年。海丰水产那个前准岳父也是个狠角色，不仅退了婚，还落井下石，把之前所有的违规账目全推到了临海头上。临海这辈子算是彻底翻不了身了。他这样的人不值得同情。至于你父母，我听下面的人说，他们现在每天就守在镇上的出租屋里，你每个月准时打过去的生活费1分不少，足够他们衣食无忧。那就好，每个人都要为自己的选择付出代价，越界了就要受罚，这是规矩。那么林董，过去的烂账都清了，接下来我们去哪儿？去海上，属于咱们的星辰大海才刚刚开始。